但是它就在前面那一点点。哎呦，怎么走那么远啊？而且这个地方这么山，全是瓦房，你看路都没有，个水泥路都是泥的，鞋子都没关系。前面那里是水泥路，他们家顶楼挖的，那种世外桃源呐、啊。人家是做大生意的大老板，人家现在住在城市住不习惯，能回村里面了。哎呦，这种享受生活啊！又冷又下雨，你看、哎、你不懂真正的水泥路啊！哎，农村呢，空气清新，人家现在回来、嗯，但是现在享受生活啦。但是现在这么冷啊，人家就想找个女人陪他一起过日子。哇、哦，饥寒的正中大前缘了。从小子，不是，他是不是在家种木须果啊？不是，这木头是他爷爷种的，不关他事。你先去看一下吧。人家天天都喝茶的在家，这就是他家了。怎么没门啦、啊？哎呀，他刚从城市回来，没来得及搞个门呢、啊。你让你看一下，你就喜欢上他了。走、啊，先看再说吧。去、啊。喂，饭桶啊，饭桶。好、啊，来了。哎呀，那个这样大半天不行。啊，对对对对。来了。哦。哎呀，你好。那个才叫饭桶，他叫金花。走，回去坐。你我带了就行了。我以为你明天才带来呢，搞得我今天可以没准备，我怎么？哎呀，我都真的是不好意思。我都跟你说，跟那我秘书，你的条件很优越的。是啊。就提前来了。哦，是啊。这种条件太优越了，是不是骗我的呀？人家过惯大城市的生活，人家回现在回农村啦，你不懂。是啊。家里写到养老啊，我刚回来。是啊。但是这种环境有点接受不了啊！没事，主要是有这个就行了。大宝，那个比较真的紧。真的呀，你们两个慢慢聊啊，交流一下感情，我先出去方便一下。那我们，美女，你多少岁了？我今年20岁，你多少岁啊？30岁啊！这么老啊？跟我相差10年哦。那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金花、啊。那个媒婆已经说我叫范总去嘛。说了说了。是啊。你做什么工作嘞？我现在没事做，我这啊没事做，那你肯定很没钱。不是，我在家里面锻炼一下身体啊，因为城市待的那个太繁华了，我不喜欢。你在城市待过，看着不像。哎呀，我。不说话的，待过就待过了吗？你身高多高啊？1.5米。1.5米啊，比我还矮啊。那你多高啊？1.55米。那都不是问题啊，这个。那以后那个孩子啊，他基因不好。哎呀，主要你高就行了嘛，是吧？哎呀，我也高不到哪里去，主要是我想要个1.8米的，谁知道你才1.5米。在我们这里1.8米了，很小啊，是吧？哎呀，那你存款有多少？存款的都无所谓，我跟你讲，主要是生活过好，过得快乐就行了嘛。那你有几套房啊？房子你能住得了多少啊？你这再大的房子也是住一间房，是不是？哎，是，只要是能躲雨遮风挡雨就行了。几辆车？车子只不过是一个代步工具而已嘛，你，有一台就行了嘛。哎、你要多少？说，是不是房也没有，车也没有啊，啥都没有啊？要是我跟了你啊，是不是以后天天吃那个猪草？这个，哎呀，我不喜欢啦！哎呀，媒婆啊，我要走了，我不想待在这里了。哎呀，金花怎么了？什么都没有。房子、车子、存款都没有，我怎么跟这种人过日子啊？范总啊，你是不是什么都没有啊？我不是你这个，你们是没来过吗？我去了啊。但是他这个，他竟然怎么竟然这样呀？又问这个。哎呀，我要走了，快点！哎，没事，警官，我等一下啊。范总到底真的有没有啊？有是有，但是你有。你这些女人动不动就问我自己是房子啊存款，你说你这，说好的接受一个老实的，你这个是很不错的啦，你有就对你诚实一点啦，是不是？拿出诚意来，
整天待着，很不错的。姐姐啊，现在这种社会，没有钱真的是什么做什么都不行了，连找个老婆都难。这个，我们不要那么多废话，赶紧走吧。我知道了，这种社会就是这样的，我去自己搞一搞。长成这个样子，我还想去老婆。有事情，哥，看着他都没有钱，你看还住这种破房子。哎、没事的，你这长得又丑，那个基因又不好。哎呀，没事的，这个都是没问题，主要是这个。是啊，都不知道自从是有呢。哎呦！大老板，你看他精炼了，真的是假的呀？大老板来了，我看你俩认真没傻。回去是看看我的钱，真的是。他是深藏不露，你不懂的。我本来想低调安稳的在这里过日子，你没找来说，你怎么就掉我低调啊？掉一两张对我来说随随便便的。那这个给我的。这东西随便，以后你跟了他，全都是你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你不要这样子啊！你那种态度啊，我在前面，我在下面等了，就开了个厂，大把钱我挣来了。老板，五六个厂呢。今晚我在你家住吧。这人家就不用回去了。主要是你这种态度改就好了。哎呀，钱对我来说都是小意思的嘛，是吧？哎呦，那小意思，是吧？小意思，那老板就是不一样。哎呀，到你讲，掉了。哎呀，那你们两个成就这样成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你们两个慢慢聊啊。今晚在大家住了啊，回去大家住了，回去了啊。我帮收拾，我帮你收拾一下。小姐，好，我看书了。看书啊，你干嘛？看书啊，那是啊，我就主要是想享受生活嘛。在城市里面干那翻扰了，太翻扰了，所以我想回来。哎呀，那你就休息，我来收拾，我来做饭给你吃。